弄到了我的底线，他要把我小孩的脸给画花，所以我很生气。我那天我当晚我马上就去报警了。受害者情绪激动，站出来控诉商家的恶行，因为自己全家的生命安全都遭到威胁。头先就也是很客气的跟我沟通，没有想到后面骗了我的金融账号，然后就对骗完之后就开始就恐吓我了。原来这名女子在 FB 上买衣服，但收到的商品和原先下单的完全不一样，这才惊觉是诈骗。寄来的是这样子。能透吗？现在我们的诈骗集团忙到什么地步呢？比如说你今天买手机，他给你寄皮带，你今天呢买腰带，他给你寄这个有的没有的东西。但当受害者想要退货时，却遭到店家威胁，如果退货就找人捅死他全家。去调阅相关这个商店的一个资料，那因为 Facebook 调阅需要一点时间，我们等他回传给我们他的一些相关的个人资讯之后，我们会据来侦办。直接来到店家 FB 页面，可以看到卖着各式大人小孩的衣服，没有异状。不过面对民众的留言，店家一律私讯回复，不公开回答任何问题。转运站在得知警方追查中，就马上派人领取退货。这回商家嚣张诈骗，还恐吓警方将积极侦办歹人，让受害者不再恐惧，能安心出门。三立新闻胡家珍 SNG。